在虎泉这边很多人都来我们家宵过夜，不好吃你可以不用买单的。 Nice， 今天带你去吃个大排档。大排档有什么好吃的呀？就是这一家，在虎泉开了10年的大排档。可以尝一下我们家的杂鱼锅鲜，卖得很好的，还有盘鳝。那就来一个一锅鲜，来一个盘鳝，一个凉拌毛豆，一个扇子骨。OK， 有什么酒好喝推荐一下呀？这边的小郎酒卖得很好的，可以尝尝看。杂鱼火锅，就这个酒啊？哎，对，小郎酒。这怎么是冰的呀？啊，冰的口感更好，更好喝。这个还有奖啊？对呀，这个一等奖，可以中辆机车。假的吧？这个是？真的，小郎酒这么大的品牌，青山那边已经中了一辆机车了。好，来来，烧油锅来。这才是武汉接地气的美食，吊锅杂鱼、干煸盘鳝，还有扇子骨、凉拌毛豆，把它炸香了，麻辣带点椒盐味道，麻辣干香。里面有鱼头、黄鳝鱼，还有鲫鱼，鱼口感特别嫩，带一点微辣。来来，再来走一个，走一个，食不错，下回还喝这个酒，下次还是一样的菜，一样的酒，一样的人。